超人，我那个假发已经戴一阵子了，头发已经有点烂掉了，我不知道能不能修，你帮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好啊，来。这没完了吗？你像这种皮都已经脆化了嘛，可能这样子一拉就掉下来，甚至这里有缺角了。像你这样子有皮掉下来了，还可以修哦。所以说我们的皮掉了是可以修的，可以修。还有就是说，来，这个是客人的，它的网子分离了，这个都可以修哦。不过我会建议客人，这顶头发值不值得修？修理起来有一些我不太敢保证。一般来讲的话，你应该前面也有粘胶带，其实全部都可以修了，只是值不值得修。我们的鞋会歪嘛，可能穿个1-2年，鞋歪了就要丢，修这边破那边，修那边就不值得。